红烧猪蹄、肉末豆角、冬瓜、米饭、开卤、猪蹄小妹儿、这都流汁了。给点料，好吃的手舞足蹈。开心喝，帮忙收摊，明天见了，伙伴们。香煎带鱼、黄瓜炒蛋、清炒菠菜、米饭、直接上手，来的比较快。好专注的样子。给点海苔，香到舔手指。给捡回来可不能浪费。您不见了，下期见。皮皮虾、娃娃肉片、小青菜、贝贝南瓜、米饭。迫不及待就给开饭了。哎呀，没吃着。火腿一枚小白兔。说我没吃过，要分我一半。这小棉袄没漏风。给点海苔。这樱桃小嘴马力十足呢。要我看他吃完没？谢谢妈妈。炖鸡腿、厚蛋烧、土豆块、米饭。上鸡腿。还挺喜欢吃皮。这咋还这么滑溜？
给点海苔碎，不知道多开心。打扫干净，谢谢妈妈。鸡排、肉末豆腐、悄咪咪的塞了一块，小青菜、米饭，瞧瞧这啥玩意儿，还挺好吃。豆腐秒下线。接下来青菜专场。最近这小棉袄很懂得分享。给点海苔碎，这一口接一口，真是香。谢谢妈妈。羊排、腐竹肉片、韭菜炒蛋、米饭，先吹吹，一口一块，很合适。香不？又给人家分解，他可能觉得这样比较香。喝一口解解腻，给点拌料，米饭比悠悠还香。来个饭后点心，给收拾收拾。谢谢妈妈。